阿玉，其实从第一次看到你，我就喜欢上了你。你的眼睛就像一汪清澈的泉水，我好想站在你的鼻尖上扎个猛子。啊不，我不会水。哦，那我救你上来啊。别救我，让我淹死在你清澈的眼神里。哦，不，救我，救我！咋的了？别让我的尸体浑浊了你的眼睛，快拉我上来。从阳